近期啊，菲律宾在仁爱礁等处和我们的对峙啊，没有捞到什么好处，它就在南海布设带有国旗的浮标。这个呢是在美国的撑腰之下，一系列挑衅动作的一部分，主要是在要制造舆论。你说至于那几个浮标嘛，这有朋友就开玩笑说了，说这个我们的渔民就能把他那浮标给搞掉。欢迎来到张斌观察，我是张斌。菲律宾再次在我们南海挑起事端，这一次呢可以说是更加嚣张了。他的海岸警卫队，你看他981号船在南沙群岛菲方所属的他认为所谓的专属经济区内附近的水域啊，他就设置了这5个浮标，以宣示他的主权。事后呢，他就是大肆去搞这个宣传啊，制造这个舆论，公布了视频，还有很多的图片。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南海事务发言人就说呀，他们这样做是为了凸显菲律宾对于自身海上边界和资源以及海上贸易安全的坚定的维护信心。那么这个事情的背后呢，实际上是美国在怂恿和支持的吧？这是在配合美国搞乱南海、分化东盟，同时呢，也是在给菲律宾一些所谓的政治红利。因为菲律宾最近不是积极配合美国，而且还同意提供4个军事基地嘛？那经济上美国不可能给菲律宾什么好处啊，就在政治上给菲律宾这么一点红利吧。那我们关于这件事儿，我们来看几点啊。这第一呢，是美国要加强现在在亚太的军事布局。从菲律宾这不是搞了4个军事基地吗？主要就是为了军事介入台湾问题而做的准备啊！而且呢，你看它已经快速的推进它的这些计划。你再看这4个基地啊，它主要是针对这个台湾地区的。那么其中有一个呢，也是针对我们南海地区的。很显然呢，东盟其他国家也反对美国现在这么做。因此呢，美国它需要在舆论上找到一个借口，把这个事情通过菲律宾挑起来，告诉你看看这中国对我的威胁多大，我们菲律宾还是要维护自己的这个所谓的权益的啊！把这个事情一弄起来之后呢，就会冲淡美国现在在军事上啊来进行部署的这种影响。第二一点，我们可以看啊，中国和东盟地区的国家的关系呢，现在正在健康的发展，而且越来越密切了。这不只是在经济层面啊，在政治层面，在安全层面，我们也在密切的推进。这美国它就要破坏这个双方的这个关系，同时呢，它要分化东盟，造成地区混乱，甚至制造冲突，产生这种恐惧感。这就是美国惯用的手法了吧？你看之前他想怂恿越南，没得逞，越南不买他那个账。那么菲律宾和我们的争议点呢，现在就是美国的这个入手的一个抓手了。菲律宾呢是东盟国家中美国控制度最高的国家。第三啊，南海行为准则现在正在推进。现在看来啊，越南基本上已经同意啊，大家已经商议过的这些内容了。因为这个南海行为准则呀，其实最大的争议部分就是在菲律宾、中国和越南之间，其他有一些国家呢对这个争议不是很大。所以现在呢，就到了菲律宾这边了，要看菲律宾他是怎么一个态度了。说美国当然不愿意看到南海行为准则的签署了，大家把这个规矩一定出来之后，你美国想去插手这个南海地区的事情，将来没事挑事儿，这就没有理由了。美国呢不愿意看到这个事情，他要从中要阻挠、要破坏的。如果说阻挠不成的话，也要给菲律宾创造这个抬高价码的这个筹码。所以对这种事呢，一方面我们是要坚决反制的，该采取的手段就要采取。近期我们海警的一系列措施已经有效地控制了这个事态的发展。但另一方面呢，我们更要和周边国家多沟通、多合作，和东盟加强各种联系，利用东盟力量呢和菲律宾做平衡，共同去对冲美国介入造成的负面影响。这也正是其他国家的诉求。除了和东盟国家政府层面、外交层面的沟通之外啊，其实我们在军事层面啊，我们解放军也应该积极进行这个军事外交。解放军呢，已经派出工作组前往越南等国，并且和柬埔寨呀、老挝呀、新加坡呀都进行了联合演习，提升了解放军和东盟国家军队之间的互信水平。这互信要是加深了，很多事情它就好办。通过军事外交的方式，为南海行为准则最后的磋商达成打下一个良好的基础。